于三乘以贤者，贤伴大悲六尘，介入一如来乘。这是《法华经》上的比喻。那有一位大夫长者，小孩很多，非常爱这些小孩。啊，房子里面起火了，小孩不知道。啊，流连不肯出去。啊，长者就告诉他，外面有羊车，有鹿车，有马车。啊，你们可以到外面去玩。那小孩就跑到外面去了。啊，跑出去之后，没有羊车，没有鹿车，只有马车。啊，每个人都让他坐上马车。羊车代表下乘，只坐一个人。啊，鹿车可以坐两个人。啊，代表中乘。啊，圆觉乘。菩萨乘，那马车，这是最高贵的，啊，才是真正的长途旅行能完成的，啊，羊车、鹿车都不行啊，啊，那只是花园里面去玩玩。啊，不能做正式作为交通工具的啊，所以这就是诱导他出去之后，通通给他们的是一如来乘啊，这是比喻诸佛了引导众生啊，为诸众生开佛之前，是佛之前。这是法华会上啊，法华会上佛说什么，就是帮助一切众生入佛之前呢，令众生成佛啊，告诉小乘是方便法，大乘也是方便法啊，三乘都是方便法。最后，佛所期望的是你们在一生圆满成佛，跟他一样啊。为什么？一切众生本来是佛，啊，回归到本来，你就是佛。啊，你不敢承认，所以。不得已用方便法来引导你啊，那么现在缘成熟了，佛真正授予的是真实，不是方便。乃曰今真实时啊，你们现在可以修一乘法了啊，现在正是时候，经经也然。啊，这一部经比法华还殊胜，还要直接。法华是世尊对一切众生所说的，一生成就啊。啊，这些我们都要熟悉，都要懂得我们怎么去接引众生。先办小学，再办中学，再办大学，最后研究所，一成就是研究所，拿到最高的博士学位。所以那才是究竟法，前面都是方便啊，帮助你一级一级向上提升啊，这是如来无尽慈悲的施舍
要感恩啊。那么这部经于令十方九界众生啊，十法界除佛法界成九界，九界是菩萨圆觉声闻，下面是六道啊，天道人道修罗道畜生魔鬼地狱九法界众生啊，同入弥陀一尘大誓愿海。这个太难太难了啊，要知道九法界众生啊，人天以上的一般人能接受啊，修罗跟三恶道怎么能同成佛道啊？这个大家疑惑，也是一般人不能相信净土的因素啊。好像看起来净土不是正法，怎么些恶人都能往生？殊不知佛法不是讲一时，佛法讲三时，讲过去，讲现在，讲未来。三世里头也不是讲他一时，过去还有过去，过去有无量劫。这个知道的人不多，相信的人也不多啊。特别是现代人，现代人要拿证据来。啊，在国外很盛行的催眠啊，我见过催眠时候能够说出他过去生中再过去生中啊，最深的催眠能够追往上追到一百多世的啊，差不多是三千年到四千年啊，他这个一百多次的轮回啊，在哪一道都能说出来啊。催眠的时候给他录音，到他醒过来之后是什么都不知道，打开录音机给他听，叫他自己听啊。很多现前的问题跟过去是有关系，都能够得到答案，都能够明白，冤结就化开了。哦，原来是这么回事情啊！不再搞冤冤相报了啊。那么在国外，像这些资料传播的很多啊，我们也接触过不能说是假的。那么在国内这些年来，附体鬼神附体我也亲眼接触过啊，你不能说是假的啊。而且这些附体的人多半在卧倒，在地狱，在魔鬼啊，来说他过去造的罪业怎么到魔鬼道去了啊，还到畜生道啊，到地狱道是非常非常苦啊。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
佛。